1分钟教你如何辨别天然香与化学香，远离天天人毒的悲惨生活。赶紧点赞收藏，别用的时候找不到了。第一呢，先从颜色上分辨，天然香的选择自然都是天然香材、天然香料，它是不会添加任何化学染色剂的，所以颜色是不可能鲜艳的。正常都是深黄色、棕色、褐色，而化学香为了颜色新奇好看，那是无所不用其极，可谓五花八门。人家拜佛的时候就喜欢用粉色的香香。第二，从气味上分辨，品质好的香呢，在香材的选择上都是很讲究的。虽然香材的搭配不同，气味它有浓也有淡，但是香气都是醇厚的，它不会呛人。而化学香因为加入了科技与狠活，点燃之后那是很刺鼻的，甚至它会头晕恶心。好的香品呢，在制香过程中呢，会加入锁香环节。之前我们说的龙涎香就是非常好的锁香剂，因此香气会牢牢的锁在香品里，是可以长期保存的。随着时间的推移这香味也愈发醇厚。我师傅有一串荷香珠，清代的，到现在还香呢。但品质低的香品，因为是用化学香精冒充天然香气，不管一开始香的有多呛人，放马就没味儿了。第三从触感上辨别，纯天然的香材呢，都是用植物粘合剂进行粘合的，尤其是手工香品，那表面都是粗糙的，切不添加任何化学助燃。点燃之后的香灰呢，也不会有烫手的感觉。而劣质香品，因为里面添加了滑石粉，点燃的香灰那是贼拉烫手。徒手灭香这种技能只适用于天然香，没有分辨出来之前可别瞎用哦。